大家好，我们给长寿花修剪完成之后，一定要给它多喷一道水，不然的话呢，后悔莫及。那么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大家看一下我这一颗长寿花，就是给它修剪完成之后呢，忘记了给它喷洒这一道水，这一道水就是杀菌药。如果当时修剪完成之后给它喷湿了杀菌药带生猛星的话呢，现在肯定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大家看，现在这里的主干呢已经出现腐烂，那么像这一种状态的长寿花已经是没办法挽救的了，因为这条主干已经受到细菌的感染，哪怕是不烂根也无法拯救。因为长寿花它是一种幼稚多汁植物，有伤口的地方就非常容易遭到细菌的感染，所以说我们给长寿花修剪尽量的选择在晴朗的天气，中午的时候，因为这样的话修剪完成之后它这个伤口比较容易干，不容易受到细菌的感染。同时要给它喷洒杀菌药，最好是连续喷洒三次，三天一次，这样才能避免这种情况。好了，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